下半年，任即将开始为期2年的兵役生活。近日，在 The Best 上海演唱会时，任提前抵后与歌迷亲密互动，粉丝们还为他提前庆祝了29岁的生日。当兵以后，因为有1年左右的时间，会不会担心自己的人气下滑？我不担心人气会降低。参军之后，如果我很努力的话，大家肯定还会喜欢我。